你们还记得这个小河沟吗？3月份我在这里钓过啊，当时水草还没有这么多。你看现在水面到处都是水草，一点光水面都找不到了啊。今天我们再来钓一下，看看鱼情怎么样。好久没扒草洞了啊，今天得扒草洞了。这个地方扒一个，然后再去别的位置扒几个草洞。草洞已经扒完了，扒了3个草洞，然后今天用472带12米的线度，用一个2.5米长的就可以啊。这个小河沟挺浅的，大概接近1米深吧。今天打窝还是用这个国9箱的老坛5股杂粮，今天得用打窝器了啊，得精准打窝，因为草洞你打偏的话就不大好钓了，因为我扒的草洞都比较小。打窝已经半个小时了，我们下竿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口。哎，来了，嘿嘿。鲫鱼啊，小鲫鱼，凯凯鱼还可以，不错不错啊，皮毛挺漂亮的，看这颜色，一看就是长期在这个草下面生活的鲫鱼啊，金黄金黄的，漂亮。又来一个，嘿嘿，这个窝连着出了7、8条啊，都不大，基本上都这么大。这个窝点不是我扒的哈，是一个算是草头吧。不行，我们去钓草洞吧，试试这个草洞啊。哎，来口，哎，这条可以，看，果然是草洞上的鱼大啊。虽然说这个草洞是我刚扒的，但是扒的很小。怎么样？这条可以吧？又来，终于，哈哈，这条也可以啊。果然是草洞上的鱼要大一点，而且这个颜色，看又黑又黄，一看就是整天藏在这个草洞下面的啊，漂亮啊，漂亮。又来口，叮叮叮，终于，这条稍微小一点啊，不过颜色也是又黑又黄的啊。这里的水挺清的啊，如果说没有水草的话，都能清澈见底。看这皮毛，这是什么口？哟，这个大，哎呦呦呦，大鲫鱼啊！它往下慢慢的拖，没有顶漂啊。我还有小鱼呢，嘿，没想到还上了个大鲫鱼，漂亮啊漂亮！目前为止今天最大的一条，看，得4两多，这条可以啊，这条不错。哎，又来，还是刚才那种口吗？哦，顶漂了啊，连根了啊，这个窝挺给力的，这会儿一直连根上，而且鲫鱼个体都不小哈，比第一个窝要大。看这条也不错啊，继续啊，逗一下，没口就逗一下，一逗就来口。哎，来口顶，你看，哎，这条也不错，这条也不小哈，这个草洞蛮好的啊，这个草洞应该是正好扒在这个小河的中间了，所以说它是鱼道。看，这条也不小，漂亮啊漂亮。哎，又来顶漂中鱼，嘿嘿嘿，这个窝子一直在连根哈，这会儿连着上了10几条了，我还有一个草洞还没过去钓呢，没想到今天靠着一个窝就挺不错了啊！再来一竿，看看能不能再来个大的啊，逗一下。诶，中了，中鱼啊！这条也不错，旁边有一个大爷哈。他自己打窝就钓了1条，这会儿一直站在我后面看呢。这条也不错，也可以啊。来，我们收了啊！我钓了1个小时左右，不钓了，把窝子让给老大爷了啊。看，老大爷就钓了2个，然后我把我的鱼都给他吧。今天钓了还可以啊。